次的舞台展现力分为四个不同的舞台，节目组的舞美效果做得确实好看。一众姐姐们在公演前其实各自啊都遇到了不同的问题，有的人呢是上不去高音，找不对音色，而有的人呢则是舞蹈方面啊身体过于僵硬，与团队看着不是太协调。直到登台前，姐姐们都还在默默的练习，十分紧张。但是呢，一旦上台后啊就全都豁出去了，舞台爆发力十足，没有任何人划水。看来训练的那段时间啊，姐姐们都卯足了劲儿。乘风破浪的姐姐第三季第一次公演结束，吴莫愁和黄小磊淘汰了，他们啊都来自同一队伍。另外两个人呢是王心凌和吴谨言。黄小磊在微博晒满18宫格与其他姐姐们的自拍，并配文：胜不忘乎所以，败不怨天尤人， Don't cry， 我喜欢看你们哈哈哈哈，抱抱姐姐们，爱你们，加油。吴莫愁呢也晒了很多照片，回顾她参加乘风破浪的姐姐3的经历。吴莫愁配文：看到大家说心疼吴莫愁，其实能踏上这段旅程对我来说已经是成功了。被淘汰的第二天正好是我30岁生日，感谢节目组给我办了一个盛大的 party， 第一次有这么多的姐姐陪我一起过生日，收获了那么多的爱，当下的我如此圆满，我会带着对音乐的执着和舞台的热爱，一直勇敢快乐地走下去。王心凌和吴谨言都对吴莫愁和黄小磊的离开表示了不舍。有网友说，王心凌太倒霉了，第一次公演就有队友被淘汰，而且啊淘汰了两个，失去了半壁江山。其实还有一个人啊比王心凌还惨，他就是乘风破浪的姐姐第一季的万茜。万茜在第一次公演的时候和金莎、海璐、陈松伶、朱婧汐一组，结果呢第一次公演结束后，海璐、陈松伶、朱婧汐啊都被淘汰了，当时是淘汰6个人，万茜这组有5个人却淘汰了3个人，比半壁江山还多。第三次公演结束，金莎也被淘汰了，由此可见啊万茜的一公队友有多差。但是万茜呢却最终进了总决赛，而且拿了第2名，所以王心凌拿了万茜剧本吗？第一次公演的时候，除了宁静和那英，郑秀妍是万人瞩目的，王心凌并不突出。万茜在第一次公演的时候人气也不是很高，但是呢随着节目播出，万茜的人气越来越高，最后啊可以和宁静抗衡了。如果说王心凌拿了万茜剧本，那于文文就拿到了宁静剧本，只不过于文文只是性格像宁静，人气却不像宁静。如果比人气啊，那郑秀妍应该是宁静，但郑秀妍的性格和宁静太不像了。非著名舆评人吴清宫指出，所以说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第三季还是挺好看的，有悬念，不知道谁会是最后的冠军。我个人是希望王心凌夺冠，你希望谁夺冠呢？